大家好，我是阿华，我现在在汉阳的太傅城啊，听粉丝给我推荐说这边有个小馆子做的恩施菜做的特别好吃，走，我们过去尝一尝啊。我们问你都是正宗的恩施土家菜，连蹄子、排骨、连羊肉还有豆皮都是从屋里搞过来的，还有渣辣子跟那个掌管活杂。在武汉上大学的时候，跟恩施的老乡经常会聚在一起吃饭嘛，然后在武汉跑了几个恩施菜馆，觉得味道都挺差强人意的，说实话。然后自己就去年大学毕业之后来武汉搞了这么一个店，是虽然店有点小啊，但是味道是正儿八经的，可以吃恩施菜一定要找正儿八经的恩施人开的菜馆才是最正宗的恩施菜。我们家的食材都是从恩施运过来的，就连小土豆都是的哟。大排骨等小土豆啊，您的鱼羊一锅鲜啊，正宗的来凤麻鸭做的土鸭汤，超级下饭的炸广椒肥肠，正儿八经的来一份跑吧吧，辣排骨小土豆，哇，这鸭子是一整只鸭子，这老鸭汤实惠啊，黄骨鱼，羊肉啊，这里边还有当归和党参，辣排骨，以前总是在那个网上看到这个辣排骨，嗯，它这个排骨和别的排骨不一样啊，有种烟熏那种味道哈、啊，对，这样吃这个排骨就不腻了，是吧？不像那种鲜排骨特别腻。这小土豆你看不精致啊，每一个都是滴了圆的，都这么大点，特别面糊啊，特别粉，土豆加排骨，哎，你想这鸭子过瘾，哇，老浓了。看、啊、那这汤啊，把这排骨整的好鲜呐、啊，这个汤。它和武汉的辣排骨不一样，武汉的辣排骨就没有烟熏味儿，这个土豆里边这个粉都炖下来了，就是汤特别粘稠。哎，鱼羊鲜，黄骨鱼你自己加啊，就不跟你客气了。鱼肉特别细味，对啊，都有点鲜甜的，哎，一点土腥味没有，嗯，有点那个药膳的味道。你要单吃羊肉就上火，吃鱼羊鲜就不上火。哎，羊肉和鱼炖在一起都没有膻味了。这个鸭子，哎呦，哇，你看这过不过瘾？哇，怎么样味道？软烂呢？软烂是吧？这看着都好吃啊。这鸭虽然煮得很烂，但肉质还是比较紧实的。这鸭肉里头炖进稍微有点那个微微的酸味儿啊。它这个酸萝卜是他们自己用那个大坛子腌的，我们刚才看到了。这种小麻鸭肉挺瘦的，基本上没什么肥的，所以好吃。哎呀，这道菜我超级爱。酸鸡溜的，酸的。这个酸呢，不是醋的那个酸味儿，是发酵这个汤的酸味儿，特别柔和。解锁恩施菜的神仙吃法，土豆，哎。泡点这个汤，把这个土豆捣碎了，捣成土豆泥。哇，看看香不香就完了。哇，嗯，哎，这味道老盖啊，最少能吃三大碗。辣排骨这个香味融到这个米饭里边，加上土豆粉粉的，入口特别厚重啊，香。喜欢吃恩施菜的过来尝尝吧，哎，超好吃了。